女子救下一蓝色怪鸟，3年后身患绝症，弥留之际，小鸟飞回救她一命。这是真实发生的故事。一女子在室外见到一只小鸟缩在一处奄奄一息，这小鸟长大后非常的漂亮，背部是蓝色的，腹部是浅灰色，比人的手掌略大一些。但让救她的女子没想到的是，在放生的3年后，这只小鸟却回来救了她一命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故事发生在2013年的美国，女子名叫蒂娜。在一个平常的早晨，蒂娜和往常一样会到公园锻炼，只是在人群里某个方向多看了一眼，就看到了角落里一直蜷缩的小鸟。蒂娜本身就是一个经常救助流浪动物的人，所以看到受伤的小鸟后，就决定带回家救治。她按照传统的救助小猫小狗的方式去救助这只小鸟，但小鸟却一直没什么起色。于是她专门翻阅资料，还专门请教了这方面的专业人士。按照对方的指导，蒂娜将食物捣碎后又配了水，以流食的方式让小鸟把食物吃进去。时间一天天的过去，在蒂娜的细心照料下，小鸟也终于渐渐好转。蒂娜给小鸟取了个名字叫格雷西，她发现格雷西很灵性，似乎能听懂自己的一些指令，这让蒂娜很开心，于是就将自己和小鸟的日常发到了网上，因此也引来了很多人的关注。有人私信告诉她，这只小鸟大有来头，是一种名叫观澜鸦的鸟类，是濒危动物，不能饲养的。这让蒂娜很是纠结，毕竟她和格雷西的相处中已经建立了深厚的感情，但格雷西终究是野生动物，所以在一番心理争斗中，她最终决定将格雷西放回大自然。时间过得很快，一下子3年便过去了。在蒂娜身上也发生了一件大事，她患上了卵巢癌。自此，蒂娜变得萎靡不振，甚至还有了轻生的念头。就在这时，格雷西居然出现了，最终还让蒂娜恢复了生机。女子救助的观澜鸦是怎么让身患绝症的她恢复健康的呢？2016年新年刚过，蒂娜确诊了卵巢癌晚期，医生告诉她可能只剩下不到5年的时间了。因为要进行治疗，所以蒂娜金黄色的长发也被推光。这天，蒂娜将窗户打开，自己3年前救助又放生的小鸟回来了，就像曾经她陪伴奄奄一息的她一样。而小鸟见自己的老朋友没有了头发，抬着自己的小脑袋，也是一脸的不解。自从格雷西回来后，蒂娜的心情也变得乐观了起来。每次蒂娜在看书的时候，格雷西就安安静静地站在书架上。她去做饭的时候，格雷西在不远处陪着蒂娜。在又一次的身体检查后，医生发现蒂娜的精神状态越来越好，脸色也红润，而她的病情也在往积极的方向发展。2年之后，蒂娜终于重获了健康，也创造了一次不可多得的医学奇迹。很多媒体对蒂娜进行采访，她将自己和格雷西的故事发到网上，鼓励了很多正在与癌症对抗的人群。有权威人士说过，只有人在心情舒畅时，自身的免疫力状态才是最好的。这也是为什么有的癌症患者能够战胜病魔了。女子救助的这只观澜鸦究竟是怎样的动物？为何会成为保护动物呢？观澜鸦和乌鸦同属一个科目，除了身上穿着蓝色的羽衣外，头顶上有一撮蓝色的鸟冠，相当有辨识度。关于观澜鸦还有一个神奇的传说，说是在上世纪70年代，在南美洲西部一个名叫秘鲁的国家发生旱灾，由于土地贫瘠，加上自然灾难，导致当地尘土飞扬，这里的北部变成了一片荒地。然而3年后的一天，有人发现这里竟然变成了大片的森林，并且没有人为种植的痕迹。通过观察，原来是生活在这里的观澜鸦存粮，将自己粮食箱子埋藏在土里，结果忘了，这才使此地变成了森林。就是这样的鸟却曾上榜濒危动物的名单，这主要也是因为人类不断的开垦土地，导致这些鸟类没有了栖息地。不过目前观澜鸦逐渐适应人类社会，经常栖息在公园里，这也让本来凋零的种群数量逐渐趋势稳定。综上所述，大自然中的很多动物是通灵性的，人类应该善待它们，因为善意的共振，或许下一次就会发生在你的身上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点赞3连。对此大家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积极留言评论。